一片位于霹雳州士林河郊外的农业地，东边是国家森林保护区，有一条清澈的河流。这样的地方最适合什么用途呢？发展一个收费度假村，种植一些价格昂贵的水果。马来西亚高心灵文化，秉持着服务社会、促进人与自然和谐共处的初心，有意愿想将这片5.88英亩的土地建立起一座书院，提供公益性的优质传统文化教育，不分老少贫富，在大自然的环境中学习和谐无争，善利万物的智慧，提升心灵层次，活得安详自在。书院的旁边是农场，种植没有农药化肥的蔬果，为村民提供健康的食物，也维护自然生态环境。上课读书之余，也可以卷起裤脚，他在农地干农活出汗，锻炼身体，听听虫鸣鸟叫，体验到法自然的生活。如此结合书院和农场的项目，半读半农的幸福和健康生活，就是高心灵想要成就的大自然大学堂。我们向古人圣贤看齐，学习伟大的智慧，也向大自然学习天长地久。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长而不宰，功成而弗居。润物无声，无我无私的德行。大自然大学堂以教育为魂，农耕为体，适应人类面临生存危机而生的可持续运作的社区模式。环顾今天的世界，道德沦丧，罪恶繁生，社会问题层出不穷，是因为人心不古。地球的资源被恣意的摘取、破坏、污染，是因为人类错误地理解大自然。如此持续下去，最后我们还留下什么给后代子孙呢？他们将成为我们无知、挥霍资源、破坏环境生态的牺牲者。作为有责任的祖先，我们不能吃祖宗饭，断子孙路。我们有使命把优质的教育传承给后代，把从祖先继承而来的肥沃土地无损地传承给子子孙孙。我们有使命弘扬优质的教育，回归清净的心灵，摒弃人与人之间的冲突对立，大小多少抱怨以德，同时改变对待大自然的方式，明白人类和大自然是命运共同体，顺天之道，风调雨顺。支持大自然大学堂建设生生不息的生态，活出安安心心的和谐生活。